今天为你解读的书叫《放弃减肥，我瘦了60斤》。你有过减肥的经历吗？你有哪些好的减肥方法可以分享吗？欢迎在评论区留言。2020年中国居民营养与慢性病状况报告中有这样一项数据，中国的成年人中已经有 50.7% 的人超重或肥胖。胖不仅容易让人产生容貌焦虑，更可能带来严重的健康问题，比如高血压、高血脂等。随着肥胖而来的便是减肥这个话题了。你随便在网上搜索一下减肥方法，便能出现很多词条，比如生酮饮食法、21天减肥法等。这些方法有一个共同点，就是告诉你要管住嘴、迈开腿，坚持就是胜利。这一指导方针说起来简单，却需要足够的意志力才能坚持。然而，如果人人都能坚持下来，那么也就不会有这么多人深受肥胖的困扰了。事实上，坚持这2个字代表着我不想做，但我必须要去做，这本身就是违背人性的。而且，即使你能坚持1周、1个月，甚至更长时间，但之后的几十年，你也能保持一直坚持下去吗？可能你会说，等减肥成功后就可以恢复正常生活了。但本书作者认为，正是你所谓的正常生活，才是导致你肥胖的元凶。哪怕减下去，大概率也是会复胖的。本书作者陆乐天曾经体重将近200斤，他用了300天的时间减重60斤。自2015年6月至今，他在各大社交平台上撰写发布了近70万字关于健康减肥的内容，全网累计阅读量超过1500万人次，影响了数十万人的减肥观，很多人因此受益。后来，他将社交平台上的文章进行整理，出版了这本《放弃减肥，我瘦了60斤》。本书为你提供了减肥的新理念，让意志力不足的你也能在轻松愉快的状态下达到自己的理想体重，享受美食，热爱生活。下面我将分2个部分为你讲述这本书的主要内容。第一，作者减肥的新理念是什么？第二，减肥的具体方法有哪些？我们先来讲第一部分，作者减肥的新理念是什么？在正式开始讲述之前，我先问你一个问题：你真的需要减肥吗？评价一个人是否需要减重，可以参考身高体重指数，也就是 BMI。BMI 的计算公式是体重除以身高的平方。比如你的体重是55千克，身高 1.65 米，那么你的 BMI 就是 20.2。BMI 的正常范围在 18.5 到24之间，只有当 BMI 超过24时才需要减重。你可能会说，我的 BMI 在正常范围内，可我为什么还是觉得自己身材不好呢？如果是这样，那么你需要的并不是减重，而是塑形减脂。对于没有超重的朋友，你当然可以通过控制饮食和运动来追求更好的身材，但作者认为这已经超出了减肥的范畴，所以本书中并没有讲这些内容。但无论你的 BMI 是否正常，都希望你能接纳任何状态的自己。或许你幻想自己瘦身成功后的生活会焕然一新，但你要明白，减肥不等于走上人生巅峰。世界上有那么多瘦子，所以减肥成功后作为一个瘦子生活，实在是很平淡无奇的事情，所以请不要过分期待。听完这些，请你再理智地想一想，你真的想要减肥吗？减肥的动机可以有千万种，但如果背离了生理和心理上的健康，那就没有意义了。好，如果你确定真的想减肥，那么再来听接下来的内容。或许在你的固有认知里，减肥成功是需要强大意志力的，自己减肥失败也只怪没有坚持到底。但如果有人告诉你，减肥并不需要意志力，你可以吃自己想吃的东西，你会作何反应呢？先不要着急反驳，这并不是说坚持少吃多动是错误的，而是说能坚持的人早就瘦下来了，但这只是少部分人，无法坚持才是普通人的常态。
接下来请你想一想，你减肥的目标是什么？你的最终目标是作为一个不那么胖的人来继续生活，我们暂且称其为瘦子。严格的饮食控制，定期的大量运动，并不是大多数瘦子的正常生活。减肥圈里有一句名言叫自律给我自由，但其实真正的瘦子根本不自律，他们定期运动只是因为养成了运动习惯并享受运动，他们放下筷子只是因为他们吃饱了不想再吃了。这些行为都和自律没有任何关系，只是他们在自然而然地做自己想做的事情而已。瘦子不会为偶尔吃多了感到罪恶，也不会节食后再暴饮暴食，更不会抱着抵触的心情去运动。所以你看，瘦和心态以及生活习惯是有关的，他们过的是一种更随心更健康的生活。想成为瘦子，就要学着像瘦子一样生活。你要相信，减肥失败的原因并不是你的意志力不够，也不是你的方法不科学，而是因为你总是想快速瘦身，而忽略自己的感受，制定超出自己负荷的运动和饮食计划，让减肥无法持续下去。哪怕瘦下来了，一旦恢复原有的饮食，你还会陷入复胖再减肥的死循环。所以减肥成功的重点并不是短期内有多强的意志力，而是它是否可以尽可能更久地持续下去。吃自己不喜欢的减脂餐，做自己不喜欢的运动，你又可以持续多久呢？因此，减肥并不是越快越好，要想成为真正的瘦子，就要慢下来，拉长减肥的时间预期，放下焦虑，放平心态，放弃对自己不合理的要求，这也是书名《放弃减肥》的核心思想。在过往的减肥经历中，你给自己设定的时间预期是多少呢？或许有1周的，有21天的，也有3个月的。但作者给出的建议是没有预期，如果一定要有，那就是300天。与网络上各种减肥教程相比，这听起来确实很慢，但仔细想想，余生那么长，区300天真的微不足道。在宽松的时间下，你更容易放平心态，放松要求，让减肥更加轻松愉悦，从而更容易持续下去。其实减肥不能太快也是有科学根据的。在人的大脑中有一个叫做下丘脑的结构，有科学家认为下丘脑可以让你的体重保持在相对恒定范围。当你节食减肥让体重快速下降时，下丘脑会进行开源节流，让身体吸收更好，消耗更少。比如原来你吃2碗饭才能吸收200千卡，现在只需要1碗就够了。原来跑步5公里需要消耗400千卡，现在只能消耗200千卡了。所以急速减肥会启动身体的自身调节，在恢复饮食后反而更容易变胖。而慢慢的瘦下来，让大脑和身体一起逐渐适应，才能保持长久的苗条和健康。同时，正是因为身体的自我调节，通过计算卡路里让身体摄入小于消耗的减肥的方式也并不科学。当你摄入过少时，身体会开源节流，而偶尔吃多了则与之相反。所以当你多吃了一块红烧肉时，也完全没必要通过跑步3公里来消耗掉额外的卡路里。作者减肥不需要坚持的新理念与传统减肥一定要坚持到底的旧理念是有冲突的。接下来的讲解中可能有很多不符合你固有认知的内容，但希望你在听到这些观点时，先不要着急否定，而是认真思考一下，跳出思维舒适区，再得出结论。下面我们就来介绍第2部分，作者减肥的具体方法是什么。无论是哪一种减肥理念，都离不开运动和饮食2个方面。作者所崇尚的便是微目标运动和遵从内心食欲，并根据这一理念提出了记录减肥法。记录减肥法分为6个阶段，随着阶段的提升，记录的内容也会逐渐增加。首先是第0阶段，体重记录。之所以称为第0阶段，是因为你并不是一定要记录体重。如果你总是因为体重的波动而影响心情，那就不要频繁测量。
因为体重记录唯一的目的是给你带来成就感，而不是焦虑感。但如果你并不会因此影响心情，那么你可以测量体重以及腰围，并拍下自己正面和侧面的照片，每15天将数据汇总到笔记本上。记录减肥法的第一阶段是运动微目标。运动微目标是指一个非常简单的，每天都可以毫不费力就能完成的运动计划。这样做的目的是让你养成运动习惯，并更多的去关注运动的乐趣，让减肥持续下去，而不是短期内能达到多么好的减肥效果。以往在制定减肥计划的时候，为了尽快瘦身，人们往往会忽略自己真正的行动力。在以往的减肥经历中，可能你会计划每天跳1小时健身操，但问题是，这或许在你精力充沛的时候可以完成，但如果是一个加班到深夜的萎靡夜晚呢？大概率你是不想再去运动了的。于是你的计划被搁置了1次、2次，最后不了了之。与其这样，还不如一开始就制定一个心理上不抗拒、执行难度低、所需时间短以及不需要坚持的目标，也就是微目标。现在请你思考一下，对你来说，什么运动可以算作微目标呢？好，或许你的心里已经有了答案，比如每天跑步1公里，每天做3组俯卧撑等等。那么，请你现在立刻去完成上面的计划。你可以做得到吗？可能你会说，我正在听书呢，等一会儿再去，或者我都换好睡衣了，等明天再运动吧。如果是这样，那只能说明你的目标还不算微目标。那怎样的运动才算呢？作者举了个例子，比如每天1个俯卧撑。是的，你没有听错，可能你已经开始计算了，1个俯卧撑才消耗多少能量啊？每天只做1个俯卧撑就能减肥？这不是在开玩笑吧？但你要知道，目标存在的意义就是用来完成的，那些无法完成的目标只能叫挑战。你的目标是每天1个俯卧撑，但这并不代表你不能多做几个，你随时可以超额完成。如果不能，只能说明目标还不够微小。在设定微目标需要注意3点，一是一定要以每天为周期，短时间内重复同样的行为才有助于习惯的养成，让每次开始运动时的阻力越来越小。二是内容要足够具体，比如设定为每天跑步1分钟，而不仅仅是去运动。三是同时进行的微目标最好小于3个，包括与运动无关的日常生活中的微目标，比如每天阅读1分钟，因为较少的微目标才更有可能完成，甚至超额完成，让你获得成就感，并更容易持续下去，养成习惯。在运动方式上，作者建议选择能够在家进行的力量训练，比如卷腹、俯卧撑、深蹲、自重哑铃等。因为相比有氧运动，这种类型的运动不受场地限制，可以随时中断或开始，更加自由，运动所需的时间也比较短，更容易达成每天都能完成的要求。并且力量训练可以提高体内的肌肉比例，从而提高基础代谢水平，让你更容易养成易瘦体质。在这一阶段的记录上，你只需要记录下3行内容，分别是日期、持续天数及运动微目标完成情况。此外，也可以记录下第4项，运动后的良好感觉，比如微微出汗的感觉很舒服。这一阶段建议至少执行1个星期，之后便可以进入下一个阶段了。记录减肥法的第2到第5阶段主要是饮食方面的改变，分别对应着5条饮食逻辑，作者称其为自然饮食法。第2阶段是听到身体的信号，应用了自然饮食法的第1条逻辑，依靠本能反应进食。对于饮食，人类经过千百年的进化，已经有了一套基本的趋利避害能力。比如你喝到变质的牛奶会立刻吐掉，吃多了会感到饱腹而食欲下降，停止进食。这一顿吃得太油腻，你会在下一顿选择清淡的食物等等。
饮食作为一个底层的生理需求，人类原本就有一套完整的体系，告诉你该吃什么、怎么吃、吃多少。这些信息是你本能感受到的，而不是通过逻辑思考得出来的。所以在吃饭时，不要去计算食物的卡路里，而要相信自己的本能。你吃没吃饱是肠胃说了算，不是一个数字决定的。很多人羡慕瘦子总能做到吃饱就停，但实际上这只是因为他们更能相信并感受饱的身体信号，从而做出的自然反应。这便是瘦子模式。你在暴饮暴食的时候，其实肠胃早就发出了不舒服的信号，但在压力等负面情绪的驱使下，你选择了忽略，让进食的目的不再是享受，而是发泄情绪。长此以往，在习惯之后，你对肠胃的感受便不再那么敏感了。因此，你首先需要学会的是像瘦子一样感知自己的身体信号，比如饱、胀、撑、腻。你应该注意的是自己吃的是否满足，不吃了也应该是因为继续下去满足感会降低，身体不适感会增强，而不是因为卡路里的限制。你需要通过不断练习，逐步学会正确合理的满足身体的实际需求。在这一阶段，你在笔记本上的记录需要多加2条，分别是午餐饱腹度和晚餐饱腹度。如果你有吃早餐的习惯，也可以记下早餐饱腹度，同时也可以记录下其他让你感到愉悦的改变。作者将饱腹度分为9到13分饱，其中9分饱代表感觉差不多了，10分饱代表刚刚好满足及肠胃舒适，11分饱代表有一点撑，12分饱代表感觉很撑，13分饱代表撑得难受。同样分量的食物，每个人的饱腹程度是不一样的，你只需要以你自己的感受为准。一开始你可能对自己饱腹度的感觉并不准确，但没有关系，这一阶段的重点也只是引导你开始关注自己的信号。你也不需要用刚刚好的10分饱去要求自己，吃撑很正常，只要客观记录就可以了。本阶段建议持续1周以上。接下来我们便可以进入记录减肥法的第3阶段，10分饱心得。这一阶段应用了自然饮食法的第2条逻辑，吃多了过了就过了。过往的减肥经历中，你有没有经历过实在是太饿了、太馋了，或者这个东西太好吃了，于是猛吃一顿，吃到撑才停下，之后便陷入责怪自己管不住嘴的罪恶感当中？或许你觉得管不住嘴是自己没能坚持，但其实这并不是你的错。当你依靠坚持和意志力去做一件事的时候，你往往会处于痛苦和不快乐的状态之中，而从痛苦中尽快解脱是人类的本能。强行去控制本能，失控是早晚的事情。所以你不需要管住嘴，因为你本来就做不到，也没必要做到。遇到喜欢的食物，多吃几口，吃撑了没什么大不了，喜欢吃甜食也没什么大不了。每个人都会吃撑，你跟瘦子的区别只是吃撑的频率不同而已。因此你要学会自我谅解，不要对吃撑了产生罪恶感、羞耻感等负面情绪，以免陷入更严格的控制、再报复性进食的循环当中。同时你还可以根据吃撑的经验思考一下，这一餐怎样吃才是一个刚好的状态，进一步了解自己的胃肠容量。在这一阶段，你需要增加记录的内容是每天午餐及晚餐的10分饱心得。比如你中午吃了一个巨无霸、1对鸡翅、1盒麦乐鸡和1杯可乐，达到了13分饱。你思考后发现，如果不吃麦乐鸡，少喝一些可乐，就刚好是10分饱，便可以记录下10等于巨无霸加鸡翅加 80% 的可乐。定期翻翻笔记本，回顾一下过往记录，你会建立越来越多的10分饱方案。记录减肥法的第4阶段是饮食清单，应用了自然饮食法的第3条和第4条逻辑，分别是允许自己吃和依照真实食欲进食。不控制饮食就不能减肥吗？其实不然，你减肥的目的是变成一个正常人，能够正常自然的进食，所以一切刻意的非正常的饮食逻辑都是要尽量避免的。
或许你观察到很多瘦子饭量很小，所以你认为吃太多就是你胖的根源，于是开始限制自己的饭量。但你是否想过，并不是因为你吃得多才变胖，而可能是因为胖，身体需要的能量多，才吃得多呢？食欲这个词归根结底是欲望，而欲望如果不被满足，或者被不恰当的满足，必然会引来更强烈的欲望。比如你为了减肥不吃晚饭，但要不了多久你就会很饿很馋，并用零食来填满肚子，最后反而比正餐吃得更多。所以依照真实食欲进食的关键就是吃你真正想吃的东西，并主动吃得健康合理，而不是通过控制来实现。否则哪怕你能做到每顿饭都配比合理，也依然是处于胖子模式。那么如何让自己主动吃得健康合理呢？在这一阶段，你需要做的是修正自己的行为模式，仔细去品尝食物的味道，然后问自己是否好吃，再根据自己的实际感受得出结论，并建立自己的饮食偏好数据库。当吃你自己想吃的食物之时，便不需要意志力的参与了。这一目的是让你学会合理的满足食欲。比如你喜欢吃炸鸡吃到撑，那么你要分清楚，你享受的到底是炸鸡本来的味道，还是只是一种习惯性选择，或是那种报复性摄入高能量食物的快感。认真想想，其实对于很多节食减肥的人来说，可能更多的是后者。在笔记本上你需要多记录的2条分别是味道不错和食之无味的食物清单。比如你吃了一份特别好吃的烤肉，那就把它记录在味道不错一栏，并像美食点评一样详细描述它为什么好吃。再比如你吃了一个炸鸡，细细咀嚼下，你发现鸡肉根本不入味儿，外面的酥皮也太油腻了，那便可以将它记录在食之无味一栏。每隔15天，你需要在一页空白纸上对2类食物进行一次汇总，从而不断修正自己的饮食偏好，剔除那些每次只是习惯性选择去吃，而实际并没有那么好吃的食物。本阶段建议执行1个月以上。可能你会问，如果你允许自己吃之后，发现自己真的喜欢吃垃圾食品怎么办？没关系，减肥并不意味着要让每个人都爱上水煮西兰花，许多瘦子也喜欢吃垃圾食品。所以重点不在于吃什么，而在于怎么吃。在没有习惯性选择及情绪化进食的行为模式下，即使允许自己吃，你也不会每顿饭都胡吃海喝。比如你真的喜欢炸鸡，但在饱餐1顿或者2顿后，你会本能的就不想吃这些油腻的食物了，甚至今后好几天都不想再看见炸鸡。还记得第1条饮食逻辑吗？你本来就有自我调控的能力，所以是不会越来越胖的。记录减肥法的第5阶段是每天剩1口，应用了自然饮食法的第5条逻辑，按需进食。饮食中要想让自己吃得开心，就在购买和进食的过程中问自己，这个食物我现在是否需要？在进食时要尊重自己的实际需求，因为想吃而吃，而不是因为身边有吃的而吃。在进食中后期，随着饱腹感的增强，我们对于食物的欲望也逐渐降低。当你感觉已经吃饱了的时候，问自己一句，现在的我是否需要这1口？如果吃下这1口会让你更满足，那就吃下去。如果你已经不想吃了，却只是因为怕浪费而继续把饭吃光，那最好尝试终止进食。因为在你买多了食物的时候，浪费就已经发生了。你多吃下的那些食物不仅无法让你感到愉悦，发挥它们应有的价值，反而会让你肠胃不适。所以在这一阶段，你需要剩下的就是那些你吃满足后不再需要的可有可无的食物。每天剩1口也是微目标的一种，你只要在1天当中的任何时候剩下1口多余的饭、菜、零食或饮料，就算完成。同时，为了帮助你减少诱惑，按需进食，在购买食物时也要尊重当下的需求，不要为了贪图便宜，参加满减活动而买的过多，尤其是零食。否则很容易出现这样的情况，看电视剧本来可以单纯的看，但想到家里还有零食，你就吃了。
饭后本来可以什么都不吃，但想到家里还有零食，你就吃了，等等。就这样，你最后莫名其妙地吃掉那些完全可有可无的食物。到这里，记录减肥法就讲完了。但要注意的是，记录只是一种引导，让你能够关注自己的饮食方式、身体感受，知道什么叫饱，什么叫撑，你真正需要多少食物，并逐渐摆脱卡路里、能量收支平衡之类的概念，享受食物，学会恰到好处地满足食欲。当你做到这些的时候，也就不需要再记录了。另外，在减肥时，你一定会遇到体重短暂增加或连续几天没有变化的情况，这都是正常的，不要焦虑。对于计划中的300天来说，几天的波动对结果并没有什么影响。在生活中，作者的减肥理念确实帮助了很多人减肥成功，但也有很多人反对他的理念。原因除了因断章取义而对这一理念产生了误解之外，还有的认为这一方法缺乏科学理论的支持。但如果多年来各类科学的减肥方法没能让你坚持到瘦下来，或许你可以尝试转变一下思路。卡夫卡在他的长篇小说《城堡》中曾说，努力想要得到什么东西，其实只要沉着冷静、实事求是，就可以轻易的神不知鬼不觉地达到目的。而如果过于使劲儿，闹得太凶、太幼稚、太没经验，就哭啊抓呀，像一个小孩扯桌布，一无所获，只不过把桌子上的好东西都扯到地上，永远也得不到了。减肥也是如此，放平心态，接纳自己，听从内心的感受，瘦下来也就是自然而然的结果了。胖瘦或许和基因有一定的关系，但养成自然健康的生活饮食习惯，也可以让你从易胖体质变成易瘦体质。听完今天的讲解，你对减肥有什么新的看法吗？欢迎在评论区内留言。好，放弃减肥，我瘦了60斤这本书就为你解读到这里，我们下期见。